接下来我们来开始就是操作这一个线上的一个绘图软体。那点选进入网址之后，点选旧版。那我们就是开启一个新的网页哦，新的页面。那这个新的页面，我们先看一下左手边这边有一个2345。那2345出现的这一个哦，这个就是一个可以显示它的一个数量哦的一个排序的一个设定。那一般我们都是选择5啦。那图层跟设定基本上我们就不需要再用到哈。那图库里面有很多零件库哦，一般我们待会都会来用哦，所以待会会一一来介绍。那电阻我们现在看一下哈，我们点选电阻，那电阻的上方会有一些可变电阻啊，或者是一些其他电阻的符号。那我们就是选择我们想要的电阻，在这一个图稿上面点选之后出现十字，那按滑鼠的右键就可以直接定稿哦，把电阻定在上面。那电感也是一样哦，那电容器也是。那这边是一个电源，有接地哦。那其他的包含电晶体啊，还有一些零件开关之类的，我们待会都是会用这种方式的设定哦。那这个是画直线，就是画线的一个设定，画线的一个设定。那这个画线就是点选之后按下滑鼠，那这个是放大跟缩小哦，在你的左下角这边有一个放大跟缩小，所以你可以去调整你的图稿的大小。一般我们会比较习惯用在150哦，放大150倍，那这个会比较适合哦，就眼睛看起来比较舒服一点。那我们先从我们的那一个就是范例里面，我们先拉一个电阻出来。那这一个电阻拉出来之后，我们点选电阻，然后我现在要做一个旋转，那输入角度是90度，输入完之后按黑色箭头，然后再按打勾，蓝色的打勾，这样子它就会完成一个旋转90度的一个电阻。那我们现在还要再复制一个电阻，所以我们再从这个旋转90度再复制这一个，再复制一个电阻出来。那你会发现这个电阻好像没办法对到这一条线哦，那我们就是用键盘上面的上下左右键去调整。点选电阻完之后，调整上下左右键，就是键盘的上下左右键，就可以去调整它的一个位置。好，那我现在要画发光二极体，那这一颗也是一样哦，发光二极体。那我们就是先点选二极体，之后我们再点选旋转90度。那一样，我们刚刚已经输入90度，所以黑色箭头完之后按打勾。那这个方向还是不对，我们需要再旋转一次。那这个方向也不对，所以我们再旋转一次，旋转90度。那这个好像也是有点不太对所以我们有一个镜像在最上面这边有一个镜像按下去之后，它就会左右就是会有一个镜像的一个作用这样子方向就对了。那用那一个就是上下左右键，键盘的上下左右键调整一下，让它在直线上面。那我们再复制一个二极体，那一样也是用键盘去调整它的一个上下左右键。那接下来我们要来做一个按钮开关，所以我们选择按钮开关完之后一样就是旋转90度按下旋转，然后90度按打勾那一样复制。我们现在要做2个开关PB1 跟 PB2， 这个是我们上一次做的一个电路。然后接下来我们再来看一下我们需要一个喇叭所以这个也是有喇叭的一个符号所以喇叭就是长这样子这个是风鸣器啦那这些都设定好之后呢就是我们现在我们现在就是可以在这个上面做那个就是圆形那各位看一下这个就是我们现在因为我想要做那个就是LCD 啦那我就是需要四个圆形去当一个接点所以把它调整一下之后呢，我们再去做画一个外框。
哦，那一样哦，这个就是你在画这个外框的时候，你可以一次就是把它画起来，就是拉到你想要的位置之后，点下去之后再继续滑鼠移动，点下去之后再滑鼠移动，好，那这样子它就可以完成了。那我们再做一个就是因为我们还有一个叫做那个红外线遥控嘛，哈，我们有一个接收器，所以我现在也画了一个红外线遥控的一个接收器，哦，好，那这两个就是一个是 LCD，一个是红外线的遥控接收器。那这一个线的话是可以改变颜色哈，我刚刚就是在线条的下方哈，这边我有可以设定颜色哈，就是可以去改变线条的一个颜色。好，那我现在是用这一种就是比较像是那个紫色的这一种线条。哦，我把上面的线都把它接起来。那这一个线的话就是接地线哦。好，那在下方哈，我再点选黑色哈，就是再把它换回来，然后把剩下的这个线把它连接起来。那如果你要取消的话，你除了可以按 Delete，就是键盘上面的 Delete 之外，你也可以按哦，就是上方的那个箭头，它也可以就是恢复到上一动。好，那接下来要画那个圆形哦，一样哦，就是我要在那个就是 LED 下方哦，就是放上它的一个就是对应接那个我们的 ESP32的一个对应口。哦，那这三个对应口哦，就是先把它画起来哦，然后接下来我再用黑色线再把它对应口把它连接起来。那连接完之后，我们待会再来标示那一个我们的那个就是接角。好，那接线的话，就是可能要需要有一点耐心了哈。那因为我发现呢、我这边就是需要用到箭头，所以我现在用箭头的这一个符号哦。那箭头的符号你要选择，就是找那一个就是是有一条线的箭头，对，就是像这一个箭头。好，那这个箭头的一个方向也是哦，也是一样要把它旋转90度了哈。所以这个把它旋转90度。好，那旋转完之后呢，我就把这个箭头，就是等于是它的一个输出哦。那我之前想说就是要用圆形替代它的一个设定但是我最后发现它的输出好像用箭头好像比较适合，所以我现在把它换成箭头。那这个箭头呢，它的一个位置就是好像也不太对齐这一个线，所以这个要用键盘的上下左右键去把它做一个调整。那一样就是复制3个箭头。那剩下的这一个红外线遥控的这一个接收也是一样，就是复制2个箭头。好，那调整的话就是用上下左右键，键盘的上下左右键去做一个调整。这个有时候是格子的问题啦，但是没办法因为就是最好就是把它调到对齐。好，那我们接下来就是把这一个剩下的这一个线，就是把它连接起来。好，那我们连接完之后呢，上面有一个就是除了这一个是接地啊，接地线的话，我需要用那个圆形的那个就是什么就是圆形的点，那是白点，那需要写一个接地。那接地的话，你要用字形那字形的话，输入完之后直接按滑鼠，它才会你的字形这个字才会就是出现在你的那个坐标游标上面。那因为我们刚刚有看到一个接地，所以我再把接地符号再把它放上去。
那我继续把剩下的就是除了接地以外，我现在需要150欧姆旁边有一个欧姆的这个符号150欧姆。那点选之后就可以直接一直就是复制这个150欧姆。那之后就是 LED 嘛那我们的 LED 的话就是设定成 LED 1跟 LED 2就是我们两个发光的一个灯那就是我们前面所设计的就是红灯跟绿灯。然后两个开关我们设定为 PB1 跟 PB2。好，设定完之后，那我们接下来这个要输入中文字你直接打蜂鸣器就是输入，它也会出现中文字蜂鸣器。然后这个是 LCD 显示器，然后跟我们的红外线接收。好，那大致上就已经差不多快要完成了那我们接下来就是还要把剩下的就是下面还有那个就是我们的对应的那个输出的接角那就是从 D15 D2 D4这样子就是依序把它就是这些数字都把它放上去。那这个就是你看我们的这个学习单上面的这个图然后你就可以按照那个图去把这个数字把它放上去了那剩下的这个 LCD 的话，我们一样就是把 VCC GNDS、DASCL 这些都把它就是都把它一律都把它放上去那待会这一个作业做完之后我们早上的作业我们就是做完之后，就是两个作业做完之后，我们需要写一个200字心得报告这个手写完之后，就是把它收回来那这个影片基本上老师在做很快啦其实这个就是如果你熟了之后，其实这个图大概应该不会花太久的时间，你就可以画好。那就是熟能生巧了你就是慢慢的去把它完成这个就是我们的一个电路图就是一个就是我们ESP32就是我们的整个电路图就这样子完成这样子就已经完成了。那接下来我们要把它去做一个储存。那储存的话，这边有 PNG 跟 SVG。那我们点选 SVG 的话SVG 的话，它基本上它可以把你的这一个图，就是会储存，就是可以把它储存起来。就是你以后你想要修改的话，你也可以直接就是进入这一个网站，然后直接汇入，那你就可以直接去做修改所以它这个算是还蛮方便的那如果你储存 PNG 档的话，那就是一个图片，那就不能够修改了那待会我们就是这两个都要那你先把它转成 PNG 之后，就是把这一个图档就是转成 PNG 之后呢，那我们就是会需要这一张图，然后汇入到你的这一个就是报告，就是把这个图档，然后把它汇入到你的 Word 档里面，然后你就完成了今天的这一个这一份作业第一份就是我们的学习单1。那学习单2还有第二个就是你要画的实体图那学习单2我们待会在下一个影片再来看。好，就是说明是到这边了那我们下次见。